没嫁来渔村之前，我都不知道水里面还能摸生蚝哦。想念家里这条海沟了，好久没来摸过生蚝了。装备。今天水涨得快哦。是啊，得快点才行。走，你看这里就有一个开门红哎。走。我把早餐丢这里。哦，今天运气不错哎。哦，上面有那么多是什么来的？这个是它长的那个东西，我也不知道。这个大哦。哎呀。这个是。这个也是。它们怎么都长这个颜色呀？因为在水里面泡久了。你猜这个是生蚝还是壳？生蚝吧。这也是一个，看着像个壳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村停船靠港的码头，以前对面是养生蚝的，后面不能养了，就说回来在这里把大的生蚝敲回去，小的丢海沟里，慢慢的就长大了。这个大。这个是。怎么这回那种一串串的反而没有了呢？被摸了多少遍了？一串串的，一串串的壳。哎，这个也是，还有个青口。还有一个，这个是。基本上那些一串一串的都被人家摸过了，看看有没有落单的，能不能捡漏。我好像又摸到一个。啊！哦，好不容易摸到一个哦。这个是另外一个。怎么一掉进去马上就找不到了？是啊，上次的故事又在重演。找到了，就刚刚那个，又白赚了一个呗。这海公牛哎。有吗？哎，这有一个。这个是。有。这个还有一个青口。这个也是带绳子。哎，这个长长的，那两个鹤过来偷你的早餐吃哦。我有一个大辣螺，要，大螺也要。哎呀，好深！哎，又来一个。怎么？我被一条剥皮鱼扎着起来了，扎到我的，我以为是虎鱼吓我一跳，还扎在我的手里面了。太神奇了！必须得回去煲一顿汤。吐口水，他喜欢吐口水。哎，这个是。
哦，来一个大个的。水生回家了哦。啊，这么多也可以了哈。刚好一大盆。嗯，刚好一盆。小郭子他们回来了。你是不是想玩莎莎？赚的时间来了，对不对？无聊。下午茶。我们聊。还行哎。这个小好大哟！弟弟，你不吃生蚝啊？嗯，小妹这个也肥。走了。妈，挺大。这个是我不会，妈给你。这个是刚我不会。妈妈吃过午饭啦？要喝过糖水的。嗯，9层皮糖水。是啊，一会儿我们也喝点。嗯。